疾病百科，卢军红台长开示集锦。呼吸内科 1.4 咳嗽，台长给听众开治疗咳嗽的药方。2014年2月14日悬疑问答。还是这个梦，接下来我又问台长，我先生他老是咳嗽，梦多。您当时说你先生是哪年生的？我说1962年属虎的。您说他老是身体不好，我给他开个药方吧。我当时就拿出笔来记这个药方，可是在梦里我怎么也没有记住，只是觉得有红豆还是绿豆的，我记不清楚了。他是咳嗽啊？他老是干咳，也去查过了，睡眠不好。现实生活中他以前没有修了以后梦开始特别多。正常。梦的都是一些过去，比如大学同学的聚会，或者有些同学小时候一起玩的同学，有死掉的也能梦到。您说是不是他阴气重还是什么呢？就是阴气重，而且他身上的确有很多的灵。所以第一，你要叫他小房子坚持念。第二，台长给他开的药方实际上就是枸杞加上绿豆。他的腰不好，加上绿豆是清肺的，再加点薄荷更好。薄荷用干的还是用新鲜的？随便，放在汤里一起煮，放点糖就喝下去了。枸杞、绿豆加薄荷。对，他就是肺不好，老咳嗽，我记得梦中有这个。咳嗽就用薄荷，绿豆治肺清凉，枸杞治他的腰，他的肾不好，肾虚之后就会咳嗽。那您说他常年睡眠不好呢，是跟这个阴气有关系？当然了，睡眠不好的人当然阴气重了。那他念什么经会比较好呢？平时我们功课都是21遍心经，21遍准提神咒，21遍大悲咒，还有3遍礼佛大忏悔文，还有其他一些小经。完全可以，就这点经很好了，贵在坚持。